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。今天我们要谈论的是数位时代中最重要的议题——数位生产力工具。数位生产力工具是一种利用科技提高生产力和工作效率的工具。随着数位技术的快速发展，数位生产力工具也不断成熟，更加方便和实用。那么，如何抓住数位时代的机会，使用数位生产力工具呢？今天我们将介绍5个有关数位生产力工具的使用技巧。第一，找到适合自己的工具。目前市场上有许多数位生产力工具，但不是所有工具都适合每个人的需求。因此，在选择数位生产力工具时，应根据自己的工作需求和个人喜好选择最合适的工具。第二，熟悉工具的功能。一旦选择了合适的工具，接下来就是熟悉工具的功能。了解工具的特点和功能，将有助于更好地使用工具，提高生产力。第三，建立使用习惯。使用数位生产力工具可以成为一个习惯，通过不断使用，将有助于提高工作效率。因此，建立良好的使用习惯是非常重要的。第四，制定工作计划。使用数位生产力工具时，可以制定一个工作计划，更好地安排工作，避免因为太多的工作而陷入压力。最后，不断改进和更新。随着技术的进步，数位生产力工具也在不断更新和改进。因此，应定期检查和更新工具，以确保使用的工具是最新的和最有效的。这就是今天我们要介绍的5个有关数位生产力工具的使用技巧。希望通过今天的影片，大家对数位生产力工具有更深入的了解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